决定乱玩一场，我们就用卡设定来打你，然后用不服以前的同等的瞬级步伐。
妈的，卡萨丁打野也能赢哦！好，我们多一个成就了。来看一下输出，我超刷导会战，所以输出应该最低，没有错。然后那个雷文一直参战，他输出也是没有高到哪里去。啊，最可怜就是这个胜，被伊芙琳闹那一次，他然后他就整盘都爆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种资源型上路打野啊，不要去，真的不要去，你就让他弄哦。人家飞大绝赚的钱还比你来这边哎，蹭个助攻击杀还要多，真的不要乱。谢谢您收看这支影片，可以点赞、追随、开启小铃铛，也麻烦到这几个平台追随我 ：YouTube 频道 River 六、Twitch 频道 River 六十五。谢谢您的追随，您的支持会让我创作更多更好的影片。影片结束喽，谢谢大家。